一名头戴红色安全帽的工人站在桥面高度6公尺的彩虹桥上，单枪匹马拿着钳子拆卸布幕。只是强阵风迎面而来，工人的身体摇摇欲坠。仔细一看，除了头上的安全帽，他的身上没有其他安全措施。要是一个不小心，恐怕就有坠落风险。险象环生的一幕全被民众拍下来举发。这个死啊，政府要监督他，不然摔下去谁要负责？认为自己做比较久了。都没有出过任何意外，本来就该加强了，这应该是最基本的原则啊。5月8号，水舞嘉年华这块透明布幕因为强风的吹拂导致破损，有一名工人爬上彩虹桥进行拆除作业的时候，竟然没有系安全带，遭质疑违反劳检细则。实际来到台北松山区的溪口码头，现场已挂上全新的透明布幕。蒋师傅首次举办的水舞嘉年华，5月1号开幕，仅1周就发生严重的公安问题。虽然相关局处共同建立水舞紧急应变中心指挥群组，由副秘书长林哲宏担任总指挥，但遭质疑事故当下没有善尽督导责任，就连自家蓝营议员都看不下去。总指挥你只负责开幕闭幕，对，那中间发生任何事情，就是由各局处自己去负责，然后就没有一个总指挥官。这么细、这么高的这样子的桥梁，没有安全帽、没有安全带的状况之下，有没有违反劳检的规定？这个案子我们事后去了解一下，它一定是违反2公尺以上的作业没有安全带跟安全帽。痛批北市府举办大型活动，却让市民见证劳工安全的最坏示范。对此，北市劳检处表示，这家外包厂商一共违反4项职业安全卫生细则，已请劳动局裁罚3到30万元，并要求1个月内限期改善。但万一真的出了意外，恐怕不是开罚就能处理。民视新闻柴耀熙、谭俊豪台北报道。